在第二册的第二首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课。那我在示范的时候就不会把所有的节奏都拉完。这个练习最主要是在做弓的分配练习。那我就是第一组会照谱上的。那记得大家练习的时候要2到25要以此类推，就是照最早最前面的这个范例，从二分音符、四分音符到八分音符。都要做练习，那练习的重点是在弓的分配。